谢谢主席、市长、副市长、各位局处首长、议员同仁、媒体朋友，大家午安哈。先来针对我们的儿少保护现有的处理方式哦，来跟社会局长来就教一下哈。我们现在我有看到你的专案报告里面的内容哦，你在一到六岁儿少主动关怀的部分，111年有56个个案，112到50个个案，总共是有在持续在减少哈。但是本席很怀疑，台中市的人口这么多，才有这短短的这几个个案吗？还是你们就纯粹是比较被动式的来接受通报？另外有一点，你里面还谈到一个地方哦，说你们有一个主动的来查的哈，就是说未纳入全民健保超过一年的这些小朋友，你们会主动去访视。但是我们要探讨一个问题。如果这小孩子一年健保已经超过一年健保没有投保的话，当个代志你发现的时候，已经没有啊，表示这个家庭是有问题的。对小孩子的健保都这么漠视，还要超过一年你才会主动去访视、去关心，其实这个是真的要去好好思考一下，你整个一个通报系统跟你的查核系统有没有出了些什么问题？搞定，还和他熟客之类。另外一个哈，你还有一个六岁以下保护个案的亲子赋能服务方案哈，然后你提供的每一周1到2次，真的是有问题的家庭跟小孩子受虐的话，每个礼拜提供1到2次会不会太少了？那你一次的话是几个小时，还是不是几分钟的那些访视？对不对？你的整个一个建，你的一个通报系统，还有你的一个关怀系统，其实你要去好好去检讨一下，不要说只有做。那很被动的，当然无可讳言的，你们一些社工是大家都很辛苦，但是怎么去健全，还说补充你的人力，其实你要值得你好好思考一下，提供你一些意见、啊、另外，各针对我们社会住宅的部分，其实我们一直在谈，有些人很双标，双标都是标别人不标自己，台中市过去以目前来讲，因为是高房价、高通膨的时代，过去在谈社会住宅的时候，大家还没有感觉那么迫切的需要。但是在最近的这几年下来，是大家都很迫切的需要。创文如书已经剩差不多五位都要退休啊，吼，都已经爱落台啊。伊讲的8年20万户的社会住宅，在台中，光以那个配比，台中市要盖14000户，以中央地方来分工的话，各7000户。一直当机会吼，一户都还没有完成。目前等你去的有三个工地，潭子、西屯、南土的一个地方，领得建造还没有开工的也有3个，但是目前伊的8年20万户，离台中市一户都无。过去一直在标你对方你要做什么事情，你要帮你要做到什么样的标准，改机嘞。扪心自问，他坐在哪里？对台中市民，他汗不汗颜？连刚来到台中市民怎么去看一个这个卸任的总统？对台中市过去伊一再讲诶，要将台中市要安怎照顾，完全是无。所以讲伊强调的，包括迄个党一直强调居住正义，他的居住正义在哪里？就这样，你的看法的，什么叫居住正义？然后居住得起，然后也可以在生活没有任何负担。中央，你这几年来对有提供什么款的？你居住正义有提供什么款的资源给咱阿无？有没有？在社宅部分，确实是还没有任何一户有完工，然后只有把台糖宿舍做转租，但那不是他新建，是原来就有的做宿舍部分。本身嘛，你讲一项，有一些东西哈，尤其过去大家讲社会住宅，都觉得不错哦，能够提高比较低的一些租金的方式，好的房子，比较新的房子，低的租金。但是你这几年更加的认为讲，非常的需要。头拄啊，昨我看到一个新闻哦，我们北区的那个株式圆满公园旁边的那块社宅用地已经标出去了，预计在这一两年会开始动工。而且本身嘛，甲你建议应该要赶快动工，在工程品质要严格要求之下，尽速的来完工，提供一挂较好的主体，会当出租给咱一挂需要的人。你看。跟议座报告，株式圆满社宅部分市长要求6月交地，6月动工。
赶紧动作了，还有旁边。